乡与兰屿院峡乡。这是在20多年前，将近30年前，我到兰屿去。各位有没有谁去过兰屿？举手一下。兰屿有没有谁去过兰屿？各位去过兰屿吗？兰屿我去过20次左右。那么在20多年前我去兰屿的时候，正好碰到那个兰屿要成立国家公园，所以政府就派了很多专家学者去游说兰屿人接受国家公园这个理念。那兰屿的同胞不愿意接受，因为兰屿国家公园设立之后，他们捕鱼啦、干什么干的很多这种行为都会受到约束，他们就不太赞成。不太赞成，在将近30年前，兰屿那时候没有大学生，他们最高教育只是高中高职毕业的，所以他们不太会表达。原住民本来就很淳朴。不太会表达，所以他们不要，他们只知道不要，可是他们就讲这个原理出来。那正巧我那时候人在兰屿，那他们就邀请我一起参加，那我就听他们讲，我说如果政府要在兰屿设立国家公园之前，请你先回去，让政府把兰屿变成一个自治乡，然后甚至变成一个院峡乡，院峡乡就跟台北院峡市一样，高雄院峡市一样，它的层级就很高，那这样它的乡长的位阶就很高。那目前他们兰屿乡的位阶很低，那兰屿国家公园的那个主任，他们位阶就很高。到时候任何事情就是国家公园决定就算了，兰屿乡长根本没有权利跟他去对抗。如果把兰屿变成院峡乡或者一个自治乡之后，那这个情况，兰屿国家公园的那个主任就要受制于这个兰屿院峡乡的兰屿乡长的这个解释。那这个事情过了以后，隔不久我们又在立法院找几个立委，林正杰啦几个立委来办公听会，终于把那个兰屿国家公园给打出了。所以兰屿到现在还不是国家公园。那第二个，我要跟各位谈一下这个部落统一迁址重建。现在8·8水灾非常严重，过世大概700多个人。那台湾第一个在部落里的土石流是19年前，在花莲县秀林乡的同门村，那是发生第一个土石流，那时候死亡人数34个人，好像34个人。好，那小林村它整个几乎都灭村了，那只剩下一户2间房子没有被灭到，强风冲掉了。那同门村花莲县那同门村它不一样，它只是从山谷突流下来，这个同门村村落它是中间1/3的地方整个被流掉。所以这边的部分还是安全的，这边部分也是安全的。好，那总共中间有100零几户被冲掉了。那个时候，民间在台湾经济起飞之后的时候，就捐了3亿多的捐款。20年前左右，3亿多是相当大一个数字，所以它100零几户，每户都可以分到200多万，将近300万的钱去做部落重建的工作。那这100零几户里面有一部分的人，有一个半左右的人，他希望在山上，在他的住的部落里面重建，因为他只能种菜、种东西，然后还养鸡、养什么，靠这个为生。如果把它迁到平地去，他就没有办法没有办法去活下去了。所以里面人大概也许有1/3左右人希望到平地，有2/3人左右希望在山上。可是政府花莲县政府那时候有3亿多的捐款在他手上，他就希望全部迁到平地去。他就强迫他们迁到平地去。那这个不是完了以后，半年多以后，他们找我去向这个县政府去帮他交涉，争取怎么能够让这2/3左右的原住民能够在原地，他们叫遗址重建。我这个地方不安全的，可是我旁边地方都不安全。我移一部分，我在这个地方找到一个地盖房子，而不是迁到平地去。那结果政府就不同意叫他们一定要签名。那政府给他2个选择，一个就是你们全部这100多全部统一在山上重建，要不就统一全部在平地重建。他给他2个选择。2个选择的情况下，可是呢，这只有1/3的人想到平地的人，他们声音很大，因为想到平地来的这些原住民都是汉化比较深的原住民，他们书读比较多，比较会讲话，那政府就误以为大多数人要到平地去，因为这30%的人，他讲话声音分贝是80分贝，那70%的人他讲话声音分贝只有20分贝，所以造成很多人误以为是80%的人想到平地去，就20%人到山上去。其
其实真正原因是可能70%的人想在山上，只有30%的人想到平地来。那这个情况下，政府那些人员也希望到平地来。为什么到平地来的话，比较容易贪钱了啊？因为平地买个地，好，在3亿的钱在平地盖房子。后来我隔了1年多之后，我再到洪门村去看，他们底下盖了100多户房子，偷工减料。好，那个3亿里面可能1亿5千万买地啦，买什么可能就花1亿多。那当然报账报3亿的账，那可能有一半的钱就被那些官员呢跟那些商人就装到口袋里去了。那个房子呢，那个村子里面100多平房子里面几乎很少人住。好，为什么很少人住呢？因为大多数人还要到山上里面，他在山上里面种东西，才有活路。所以在山上那些人就用那个铁皮浪板搭个小公寮，就像帐篷那么大公寮，他们住在里面，工作在那边住，在那边吃。可他们孩子呢，念书的孩子，念初中、念国中、念高中的孩子，就必须住到平地那个地方去。好，那到平地的时候，就让他们的阿姨啦、叔叔什么帮忙照顾孩子，变成一个家庭被拆散了。爸爸妈妈在山上那个帐篷式的小公寮里面住，孩子就住在这个200-300万盖的房子里面，那房子到处漏水，他偷工减料，水利用的表手都漏水。那这个情况就听说，我后来看那个中华心理卫生中心他们的资料里面说，那段时间洪门村的人就有人自杀，有人就产生问题，因为他整个父母亲还是被这样活生生拆散掉了，那父母亲可能2-3个礼拜才能到平地去孩子去一次，那或者过年过节下来一趟，所以那个底下那个买的房子是让孩子住，变成他仓库，变成他们度假的别墅，那他们的父母亲在山上工作，孩子在山下做很多这种情形。所以在19年前，这个洪门村土石流他们要求统一是一个失败的一个重建的案例。那在这个灾变发生半年多之后，洪门村的人找我去，帮他们到县政府跟县政府争取。那时候没有2100全面开奖，我昨天晚上才知道，2100全面开奖 ，TVBS 他们今年要庆祝16年纪念，他们成立16年了。和洪门村的土流是19年发生，就洪门村土流事件的第3年的 TVBS 才成立，所以那个时候还是白色恐怖的时代，那个媒体没有这么开放，所以那时候你如果要跟政府对抗来讲，没有资源，那为了这件事情，那个村长还被关起来，他们陷害了村长，这个细节我就不谈了。那个在19年前，你们可能还刚出生的那个年代，台湾那个社会跟现在不一样。那他们找不到别人帮他讲话，那现在八八水灾就很好，八八水灾现在就很多团体、很多人可以帮他们讲话。就在19年前，他们只找到我这一个人帮他们讲话。那我后来去那个花莲县政府跟他民政局长谈的时候，那局长就说他们要统一。我说为什么一定要统一呢？为什么你不兵分2路，让要到平地的人到平地，要在山上的人在山上？那这个在山上的人你每户可以分给他200多万嘛，200多万让他们自己在山上买地，然后在山上盖房子。那个民政局长就说，他们山地人那时候还不叫原住民，那时候称山地人，那山地爱喝酒，这个200多万给他们的话，他们就喝酒喝光了，房子都盖不起来。我说他们要的不是一个房子而已，他们需要的也不只是一个家，他们要的是家园，要有家才有田园。有田园种植，他们有饭吃。他们要的不是一个房子而已，也不是一个家而已，他们要家，还有那个田园，或者他们要的家园，要家园重建，而不是一个房子重建，也不是一个家的重建而已。那个局长，民政局长就不听那我说，你说他们爱喝酒，钱会花光，我说可不可以这样子？我们就像预售屋，我们买房子不是预售屋吗？你给他他盖到什么程度，你给他多少钱？盖到什么程度给他多少钱？我说你也可以啊，他买了地你就给他50万。他盖到第1路再给他30万，再给他20万，就是这200多万是分10期还是几期慢慢给他。那个局长说，我们没有这个时间，我们公务人员人力很少，没有时间去监督这个工作。那我说这样，我们给你签约，我们的慈善基金会给你签约，我们来负责这个监督工作。我这样讲到他没话讲了，没话讲了，不然开会没有时间给讲，就跑掉了。所以19年前这个案子就是一个，他要求统一。这是一个失败的统一案子，我们希望这个19年前这个失败案子不要发生在今年的八八水灾，像八八水灾能够不是这个样子。那八八水灾现在政府说要3个礼拜给原住民3个礼拜时间，你们3个礼拜要决定你们到底要迁到平地，还是要在原来在
在你们山上原来部落重建，交他们3个礼拜决定。那现在又有些团体，像慈善基金会，很多团体有反对，说你不能限定他3个礼拜决定，因为原住民他比较单纯，比较淳朴一点，他没有办法想那么多，这个是他们一生都碰到第一次这种灾难，那所以自然协会他们谈个口号说，慢下来需要勇气，他们说要慢下来，不能够为了争取政府的绩效、马英九、吴敦义，你为了你的绩效，你要他们3个礼拜之内决定。那自然协会他们认为说，应该政府还是要先给他个中继屋让他们能住个半年、1年甚至2年，让他们慢慢考虑。他们在中继屋可以开始盖在平地，让他们在平地住个半年、1年以后，他们看他在平地能够活得下来。如果活得下来后，第2步你看在平地帮他盖永久屋，一个叫组合屋，一个叫中继屋，一个叫永久屋，有3个东西。那政府目前的希望，他就盖永久屋，他不愿意浪费钱盖中继屋。也不愿意浪费钱盖组合屋，他就马上要他们决定盖永久屋。可是有一些团体有反对，他认为说应该给原住民先给他们中继屋，让他们有个缓冲1年左右时间考虑过，然后再决定到底要怎么做。那不过根据我跟一些原住民的朋友的接触，也是70%、80%的原住民还是喜欢回到他们自己的故乡，因为他们对他们文化也好很重视。一个方面，他们在山上的话，他们才能够有活路。那就20%、30%的这些汉化比较深的原住民，他们在平地可以找到工作，可以活着。这70%、80%的人，他们离开他们的那个原乡，他们是很难生存的。所以我们看第三个就是尊重为先的多元化部落重建。这个我刚刚提到说，兵分3路，兵分2路，就是让这些原住民，他们这是巴嘴在把他们村落有一部分。所以像雾台乡，我比较熟的雾台乡也是一样，它整个村落也是一部分冲掉了。有些汉化比较深的原住民，他们想住大房子，他们就把树砍掉，把那房盖得比较大，后来那个鱼缆啪整个房蹦上去了。那在中间这些房子还是好没有问题的。所以这个雾台乡它的土石流就跟当年19年前的通村很类似，它不是整个村毁掉，不像草原村整个村都毁掉，它是毁掉大概就1/3或者1/4一小部分而已。所以同门村的这个雾台乡的重建，我在想应该也是80%以上的人希望在原乡重建，20%人会在希望到平地来。那我觉得你看兵分2路甚至兵分3路，哪3路呢？说明有少数有5%、3%的人，他汉化程度更深，他希望到都市来工作，因为他到都市里面他都可以卖保险卖什么，他有这方面的能力，他在都市就能生存。那这个人那政府如果每个人要给他100万，那就给他100万，让他到都市里面买房子。兵分3路，就愿意住都市的都市，愿意住那个平地，就他们原乡不远的这种平地的住平乡村，就是都市、乡村跟那个山地这3个地方让他们自己选择。所以这叫兵分3路这个部落重建。那我再特别介绍一下加拿大的社工。加拿大政府的社工员都有证照制度，台湾现在也有证照，社工员、社工师都有证照制度。那在加拿大，如果你有证照，你是个社工员，你是个社工师，你有证照的人，你要到印第安人什么这种类似原住民部落去做社工员的话，你只靠你这张证照不够。除了你有这个证照之外，你到原住民部落之后，要经过原住民部落的长老或者他们头目，他们有跟你谈话，要跟你面试面谈，经过10天、5天还几天的面谈面试，让你做工作，觉得你可以用了，那个头目再发一个证照给你，你要有2个证照才可以在部落里面工作。这是第一点。第2点，你到部落工作，那你社工人员你是领加拿大政府的薪水，到山上这个原住民部落去做社工人员，可是这个头目要求你要听我的指挥，你要做什么工作要跟我谈，我觉得可以做你才可以做，或者我分派工作给你做，以客为尊，不是华航以客为尊吗？就是说你部落的社工人员要以客为尊，原住民是你的顾客，是你的衣食父母。你虽然你是领的是政府的薪水，可是你要把原住民的部落的原住民当做你的顾客。那台湾不是，台湾的话，我是社工员，我领政府薪水就听政府的，政府叫我怎么做，我就到部落怎么做。可在加拿大不是，加拿大是你要到部落工作，第一个除了你的原来证照、PD 给你的证照之外，你还要取得部
部落的社工人员执照证照。另外，你做什么工作要经过部落长老的部落会的同意，才可以做他们需要的工作。啊，就像有点像我们贿选啊，这个 A 候选人给你钱，给你买票，你钱拿起来，你可以投候选人 B， 啊，不是没给你钱就要自己回的。所以加拿大社工人员他就有这样的一个制度。好，第二段落我看我们介绍第二段4、5、6爱心学的东西。什么叫爱心学呢？爱心学就是要把爱这个东西，一很学的东西，把爱用科学来研究。我想各位大多数今天第一次听到爱，有可能可以用科学来研究。那现在你看，爱这个东西，大家都既期待又怕被伤害。每个都憧憬爱，希望爱。可是爱到后面，你要跟他分手，不让你分手，他会泼你硫酸，他会烧你全家，杀你全家。爱这个东西是蛮危险的，在目前来讲，大家很喜欢爱的东西，可是爱这个东西也是蛮危险的东西。为什么呢？就因为我们人类4、5千年的历史到现在，没有人对爱好好研究，更没有人把它用科学的方法研究。用什么科学研究呢？我这边第4点就讲，爱心学的研究切入点是行为科学，就用社会学、用心理学、用文化人类学这3个学科组成叫行为科学，就用这个行为科学的这个工具来对爱这个东西做定量定性分析研究。爱心学如果发达之后，也许20年后、30年后，我们有政治爱心学，有法律爱心学，有经济爱心学，有宗教爱心学，有很多爱心学。如果有那么多的爱心学，有大学里面也可以设定爱心学系。那爱心学系是研究什么东西呢？爱心学系就是希望研究人与人之间怎么能够真的相爱。爱有真爱，有假爱。什么是真爱？什么是假爱？那如果是真爱的话，它会使世界和平，它会使人与人之间相处的和谐一点。那爱就不会那么危险。我写的书里面，各位如果上部落，我有个部落给你到部落看，我一篇我叫《爱的避雷针》。爱的避雷针，如果用科学方法来研究爱的话，将来我们可以研究爱的避雷针出来。当你谈恋爱的时候，如果你有爱的避雷针的话，你就不会被他泼硫酸，就不会被他泼汽油。那什么叫爱的避雷针？今天没有时间讲得很详细，如果各位有兴趣，可以到我的部落格找到看，找到这个文章看一下。社会一个形状的话，会影响人的行为。我想大家很容易了解，一个人的心理状态也会影响你的行为。我后面谈到文化会影响行为，可能很多人比较不能了解文化。比如你看台湾的文化，跟美国的文化，在美国来讲，他要求小孩子从小就要跟父母亲分房间睡觉，从3岁4岁开始，小孩子要睡一个房间，父母睡一个房间。台湾不是，台湾大概小孩子都是跟父母亲睡，大概睡到10岁、8岁才有可能跟房间睡觉。那这就美国跟台湾文化不同。那美国的文化里面要孩子独立。那美国人小孩子像你们念大学，大部分的小孩子都要自己打工，自己赚吃饭的钱，甚至还有人要自己赚学费。而台湾就很少，台湾的人都知道把遗产留给孩子。那美国人很少人愿意把遗产留给孩子，他认为把遗产留给孩子是不好的。像比尔盖茨那么有钱，比尔盖茨在3年前还2年前，他立下遗嘱，他只把他的遗产中的2%留给孩子，2个孩子，一个孩子1%。当然，比尔盖茨1%的就很多了，他有1000亿美金，他的1%是10亿美金的。那就美国人的观念呢，他认为遗产不能留给孩子。那台湾的人的文化里就认为钱要100%给孩子。所以很多文化不同，文化不同的话，也会造成你的行为不一样。像美国的孩子就比较独立一点，因为他的父亲不会念大学以后就要求他自己打工、自己赚钱，那遗产也不愿意留给他，宁愿捐给慈善机构，也不愿意留给孩子，这跟文化不同。那这个情况，那美国孩子的行为就要比较独立一点。所以文化对人的行为影响是非常非常大的，一般人比较不知道。大家都认为社会学、心理学会影响行为，其实文化人类学对人的行为影响是更大的。那第5点，我们谈一下爱因学的弱势切入点。
我从民国72年，你们还没有出生的时候，我就开始研究爱心理学，把爱这个用科学来研究。我认为爱可以用科学研究，可怎么研究我不知道，我只知道用行为科学来研究它，可如何研究并不知道。那有一次我到美国去，我姐姐在美国旧金山，我几乎每年会去缅回她。那她隔壁邻居正好隔壁邻居住了一个叫做 Bertha， 她在伯克利大学一个教授退休了，60多快70岁，一个黑人教授。那我们有散步，我在那边住，我去美国去大概都住1个月左右，在散步认识碰到那个 Bertha， 然后他 Bertha 知道我是他邻居的弟弟，他就跟我讲，有空欢迎到我家来玩。后来我因为台湾前几天我就去他家玩。那我姐姐跟我说过，说她在伯克利大学曾经开过爱这门课程，那我就更有兴趣去他家玩了，因为我研究爱心学，他已经开过爱的课程。那我去他家玩的时候，我跟他聊天，聊一半，他问我问我是做什么工作，我都说worker，做社会工作员。我说社工员什么副业，我每个礼拜只上班1天而已。另外我其他时间都是在研究爱心学。这个研究爱心学没有薪水的就做这研究工作。他一愣，什么叫爱心学？我们用科学研究爱啊。他 no。我说 no 什么 no？ 他说这个爱不能用科学研究。我听我姐姐说，你还在伯克利大学开过爱的课程啊？什么爱不能研？那你开课你开假吧？他说我开过爱的课程没有错，可是我的爱的课程是从哲学的角度切入，不是你讲的行为科学切入。那我爱的课程这种 feeling 这种分享的课程，每个人对爱的看法不同，感受不同，是一种经验分享的一个课程，而不是用科学来对爱做研究。那我说，那你认为爱不能用科学研究吗？那当然不可以啊！我说为什么爱一定不能用科学研究？他说爱无法测量，爱这个东西没有办法测量，是一种感受 feeling。叫王八看绿豆，亲人眼里出西施，这个很难测量的东西啊。我说我承认没有错，今天为止，这个爱是无法测量的。就像太阳每天从东边出来。我在大学本来是念数学系，我在念政大数学系，后来念了2年之后，对社会福利有兴趣，我就降转开始念社会福利。那社会福利在30年前左右。出来工作不好找，所以那时候教育部跟我们这种冷门科系可以多修个辅系，所以我就修器官辅系。那我说数学系给我的训练要证明，我想在座各位可能80%人很怕数学吧。数学这个东西你开得窍就很容易，开窍就很难。那数学给我的训练是说，任何东西你不能证明它出来，你就不能够说100%。所以我后面有一个说，不能说满化，不能做绝式。你什么时候一定什么？像数学给我训练，除非我能证明出来，我才能就说一定，我才敢说100%，否则我最多只能说99.9%。比如太阳，你问我太阳明天是不是一定从东边出来？我说99.9999999是从东边出来，可是我不敢说100%，因为在数学的训练里面，我没有办法证明它一定会从东边出来。只要你不能证明它的东西，你就不能说它一定。那后来我念社会学，社会学的教授因为我有影响说，他有说一个东西跟这很类似，叫既成事实跟必然现象。所以有人说草莓族，说你们是草莓族，那有人说你野草莓，说野草莓就不会那么柔弱啊。那不管什么东西，任何社会的现象也好，社会问题也好，它是一个既成的事实。既成事实，如果你没有办法像数学一样把它证明出来的话，你只能说它是既成事实，你不能说它是必然现象。必然现象就是100%，既成事实只是一个统计学上一个大多数而已，不是100%。所以都要。你念书的要记好，要把既成事实看成必然现象，把既成事实看成必然现象的话，那个可以努力空间你就丧失掉了。那Bertha我就跟他讲，跟Bertha讲，我承认爱这个东西目前是无法测量可是我数学系给我训练，我只敢随便说很难测量，我不能说它无法测量。因为我没有办法证明它无法测量，像神，像佛罗大是一个神，那个天主教的，到底有神和无神？那我不是无神论，我也不是有神论，我是无知论。因为从数学给我的训练，我证明不出有神，我也证明不出无神，我是无知论。那讲得更积极一点，刚比较消极说我是无神论，说的积极一点，我是希望有神论。如果有神的话，我死了以后还会到一个地方去，可以不朽，而我做那么多好事，我可能应该会上天堂了。所以我是希望有神论，或者是无知论。
那我就跟贝尔法讲说，这个爱这个东西只是继承的事实是没有人去做过研究，可是你不能说它一定不能研究。那我又跟他讲过 ，IQ 来讲 ，IQ 在200年前 ，IQ 各位知道 IQ 那智力测验哈，智力是不好测验的，在200年前以前也不行。后来在100多年前，好像那个比希量搞出来了，一个教授叫比什么，一个教授叫 C 什么，这2个教授合作研究出一个量表，可以测量人的智力。所以今年这2个教授说这个叫比希量表。那比希量表出来以后，智力可以测验了。然后他说那教授说，那个智力 IQ 是一种能力，能力可以测量，而你这个爱是 feeling 是种感受 ，feeling 怎么可以测量？我说只有能力可以测量。他当然只有能力可以测量。我说那我反问他，那态度量表呢？我们不是有态度量表吗？你支持马英九还是陈水扁？你的选举的态度啊，什么态度？态度是不可以测量。有态度量表出来，态度也可以测量。我说不是只有能力可以测量啊，态度也可以测量。既然态度可以测量，为什么爱一定不能测量呢？我说我不敢说爱一定可以测量，我说爱有可能可以测量。我说如果政府民间给我足够的经费，我找到一群人一起研究，说不定50年后或者500年后，也许我们可以发表出这个发明出爱的参量表出来，也不一定。后来讲到这里，他说稍微有点接受我的观念了。这就是我讲爱情学，爱情学就是要找到一些人来研究。我再讲一个电这个东西，闪电。秦始皇时代，秦始皇有那么大的权力，在2000年还1000多年前的秦始皇，他有那么大的权力，可是他没有冷气可以享受，他没有电灯可以享受，他没有冰箱，没有电锅，他享受不到这个东西。这一点我们比秦始皇还要好，我们享受他享受不到。为什么？就在那个年代，人类对电是无知的，人类那时候讲到电，只有闪电，啪一闪就没有了。而闪电对人类来讲是既期待又怕被伤害。闪一闪好亮，哇那么亮，可闪电会打死人的。你不听话，你吃饭一掉地上会被雷公啪袭哈。那小时候都常常听家人这么讲，你们可能听得比较少，我们小时候常常这样讲。所以电这个东西，在250年前的人类世界里面，电这个东西是危险的。那时候没有避雷针。那250年前，富兰克林发现电有力量，他开始研究电。后来经过爱迪生这些发明家发明成电灯泡啦、电风扇啦、冷气机啦、电冰箱发明这么多，所以我们现在在一个电气化时代。人类经过250年的努力，造就我们现在一个非常好的电气化时代。那人类最近这30年左右的努力，造就我们是一个资讯化的时代。资讯化电脑，在30年前，我们念大学的时候，电脑多大？一部电脑多大？你现在一个手提电脑这么小，对不对？我们30年前要进电脑教室，都要衣服要戴头套，鞋子还要戴鞋套，不能带灰尘进电脑教室。一部电脑有多大呢？这个教室要3个教室才能装下一部电脑，3个教室才装一个电脑，而那个电脑的功能还没有我们现在手提电脑的1%的功能在，连1/1000都不到。现在印刷电路出来之后，慢慢电脑可以说，以前我们用真空管的，那电脑就里面用真空管，说体积非常庞大，一部电脑要3间教室才装得下去，而功能比现在手提电脑要不到它的1/1000的功能。所以电气化、资讯化，电气化是250年来才有，资讯化是最近的30年左右才发展起来的。那人类可以对电的无知变成这么丰富的电气化时代，人类对电脑资讯是完全无知，而到现在一个这么好的一个资讯化时代。那爱呢？爱当然比电抽象多了，比资讯也抽象多了。那爱可不可能像电、像资讯一样，也能变成爱性化？在人类电气化、资讯化以后，也能爱性化起来。当然，如果要爱性化的话，那可能需要更多的人力，要更多的经费投入研究。因为爱，我刚刚讲过，抽象度比资讯、比电要来抽象多了。那到底爱性化能不能成功？不知道。也许在我有生之年看不到，在你们有生之年也可能也看不到。也许一个爱性化时代要300年、500年以后才会成功，也不一定。电研究250年，资讯研究了30-50年，那爱可能往后还研究30年、50年，甚至300年、500年。好，我们再看第5点。
爱经学的落实切入点。在我从民国72年开始研究爱心化跟爱心学，我研究了好多年，研究将近20年左右，我一直找不到落实的切入点。我只知道研究切入点是行为科学。什么叫落实切入点呢？就是这个东西讲起来让它比较容易听得懂。觉得爱心学是值得研究的，爱心学研究出来对人类是有贡献、有好处的。那为什么呢？我就一直想不清楚，所以我就一直没有办法做募款的工作，没有办法找人募款来支持我这个爱心学研究工作。那一直到2004年，我2003年到四川省那个深山里面那个彝族那边去做志愿服务，劳志工。那时候50多岁了，50多岁还跟你们一样当志工。2013年去了一次，2014年又去一次。2014年从彝族那边回台湾走的时候，一路在想，在那么穷的地方，大陆、上海、沿海这边都非常非常富裕，而在西部那边山里面非常穷困，两个落差非常非常的大，比我们台湾南北城乡差距大了10倍、20倍以上。可在那么穷的地方，竟然里面的干部还非常贪污得很厉害。我想说，怎么？那我们年轻的时候，到40年前，我们小时候，台湾是很穷没有错，可是没有什么人会贪污。可他们大陆这个时代这么穷的人的地方，竟然干部还那么贪污，我就对我来就很震撼。那我一路上就在想说，他们为什么要贪污？他怎么看得下去？怎么样能使他们不贪污？这就是我要找的答案。我30几年来爱心学研究就是要找这个答案。那一路走到香港，在进到香港进关的时候，前面是香港，哇，都30几层楼的楼房。那我一回港，我去服务的那个穷乡僻壤异族的山座，都是1层楼的房子，1层楼房，它墙壁是用泥巴做起来的，然后屋顶是用草盖起来的，那这个泥巴草盖的房子跟香港这个30层楼的大楼，这样一个对比反差很大。那我找到答案了。原来这个奢华跟简朴的问题，香港这边人过得很奢华，那边过得很简朴。那为什么这么多人要贪污呢？尤其阿扁昨天被裁定收押了，为什么吴淑珍他们要贪污呢？他们就是为了过奢华的生活，他不愿意过简朴的生活。你现在看看抢劫、绑票、撕票、偷东西、抢东西，你看看任何社会问题，你分析到最后，真正的最症结最源头的原因就是当事人想过奢华的生活。那你看石油问题，美国为什么打了伊拉克？因为美国石油那个一桶涨到140几美金，美国人开车用石油用量用很大，他们过那种奢华生活。他为了过的奢华生活，他们必须打伊拉克，去能够掌控伊拉克的石油，能够把石油价格从140美元降到现在那个后来降到30几块一桶石油，好，现在又涨到50、60、70块了。你分析到社会问题也好，整个世界问题也好，会发生问题的原因，分析到最终点，就是因为那些人少数人要过奢华生活。肥猫现在高铁的薪水，他们年薪1000万左右，欧进德也是900万，那美国部分年薪1500万左右。为什么那些肥猫呢？就因为那些肥猫他们会过奢华的生活。如果那些肥猫不过奢华生活的话，他们就不需要那么高的年薪。所以在5年前，我就找到爱心学的落实切入点就是简朴。爱心学就要使人类，现在整个地球养了68亿人口，68亿人口如果都过得很奢华的话，这个地球问题会越来越严重，圣婴现象、温室效应等等的越来越严重。像我5月份去了。我今年5月份又去了一趟，就是我2013、2014年就服务那个彝族村，我又去了一趟。然后去那边，他们洗手的水啊，因为他们水都要到河里挑水回家，他们没有自来水。那要吃饭了，那我们有洗手的习惯，他们没有洗手习惯，我们有洗手，我要洗个手，拿个脸盆，装多少水给我呢？因为我们吃饭的小饭碗就那么1碗水，就那脸盆的浅的1碗水，用那1碗水洗手。那小林村会埋村，很多人说很可能罪魁元首就是那个越狱饮水那个问题。越狱饮水，它不是它100%的原因，起码是压垮骆驼的最后一个石头，
不是压垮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啊，因为那个越狱引水的砰砰砰的炸山炸的，那个对那个地表对那个骨质的影响，那是个石头的重量，不是个稻草而已。所以我个人认为说，那个越狱引水工程的炸山很可能是压垮骆驼的最后一根石头，而不是最后一根稻草。那如果大陆后来我从那边后来又到山东去探亲，我又到黑龙江去探亲，我那边有亲戚。到了山东，我那山东的亲戚住在城市里面，哦，就住在像新庄这样的城市，他们家是有自来水的哦，有自来水的。那吃饭前给我洗手也是那么一碗水，就脸盆那么大个脸盆里面就装的水这么浅浅，这么一点点水而已。哦，你要洗手的话，把那脸盆这样弄斜斜的，这个水它那个厚度高一点，这样洗手。那我后来隔了10天左右到了黑龙江，我黑龙江的亲戚，我的侄女。那个侄女她已经40多岁了，她当阿嬷了，已经当她的儿子生个小孩，我到她家去吃，她包水饺什么给我吃啊，吃完以后我要洗手，看她家的她家也是有自来水的啊，那她家里那个脸盆里面也是就那一碗水，就水这么一点点水，也能就装这么一点水用来洗手的，而且这个水啊也很浑的，我看可能有10个人次也洗过10次了，用肥皂洗了10次，这个水都很浑的水。哦，我也闭着眼睛就用了水洗。所以我举这个例子，我在大陆就5月份、6月份看到他们用水是这样的习惯。如果台湾的人很多的用水习惯好的一点、简朴一点，不要那么奢华用水的话，也许那个粤语引水工程就不必用那个粤语工程。那就因为台湾现在洗个澡啊、洗个什么东西，水用量用了很多啊。像我在台湾也是，我洗手的话都是水龙头开得很小，开的流量1/10，很小的这样洗手。我底下用一个大条接住，我洗完手的水大概也只一碗而已，一碗水。我那一碗水我还用来冲马桶。我现在60岁了，快60岁了。台湾虚岁算我是60岁了。我的儿子才刚入幼稚园，好，那幼稚园他有个小马桶不是吗？我那水还用来把它洗马桶。如果每个人都能用这么简朴的方法来用水的话，哦，也许不要那个业余运动就不需要了。那小林村也灾难也不会这么大。所以。你看看，社会上水源不够，水不够用，这么小的问题，哦，你分析到后面也跟简朴有关系。你奢华水就不够，你简朴一点水就够，哦，任何东西都是这样。所以我在5年前找到这个东西叫阿基米德，各位知道阿基米德听到了，阿基米德那个浮力原理，就是阿基米德皇帝要做个皇冠，要用黄金做皇冠。那他给了那个工匠10公斤的黄金，叫他做皇冠。那国王怕他那个金里面会掺钾、掺铁了、掺什么东西去掺钾，他就问阿基米德什么方法才能够检验出这个黄金里面没有掺钾？那时候没有像我们现在很多仪器可以检验。阿基米德就用比重的方式来测出来。那什么叫比重原理？今天时间不够，不能跟各位讲看。有兴趣你可以上部落格去找那个阿基米德原理，看是什么东西。阿基米德他就百思不解，用什么方法来帮皇帝来测量？想不出来，想不出来。有一天他想忘了，放洗澡水，放，洗澡水那个浴缸放满了，水都往外流了啊。那古代的浴缸，各位看到西部片那个浴缸看到没有？西部片浴缸它是不像我们现在浴缸，它的浴缸是满的啊，也没有水可以流出去的啊。那我们现在浴缸你放了80满的时候，它旁边有洞，水会流出去。可是呢，西部片那个浴缸水多了，它就会满出来。所以阿基米德他那边忘了，一看水已经往外流了，赶快把水龙头关去，那水满的浴缸的水，然后他进去一泡澡，很多水就流出来了。他找到了，就从那个浴缸里面找到阿基米德的原理。他讲说，我进去泡澡的时候，被我溢出来的排出来的水，这个水的重量一个跟我体重重量是相等的，这叫做阿基米德原理，叫做比重原理。那详细情有兴趣可以自己去看。那我们看第6点。安妮学的终极目标，像我做护工做了30多年，从各位这么年轻学生时代做到现在有30多年。那我听过几位神父演讲，后来我也慢慢跟着去演讲，到处演讲服务精神。那我也写了一本服务艺术这本书，这么厚400多页的一本书。这本书图书馆可能有，如果有兴趣可以去图书馆找我看。等姜老师有一本，如果你想看可以跟姜老师借。这是图书馆，如果在图书馆没有的话，你再跟我讲，我再捐一本给图书馆。那这是我
服务的艺术》这本书的样子就这个样子。服务艺术里的目录这么多，这一页是这么小，目录跟这一半的目录写的很多，400多页，很厚的一本书。为什么要写这本书呢？因为我去各大专院校服务社来演讲，演讲费500块钱，啊，500块钱给我，还是我再捐回去给他们，啊。那后来我觉得演讲一次哇，这个赔钱的生意，啊，像有时候到台中演讲，来回车票500块都不够了，啊，500块有时候还再借给他，后来我就不演讲了，我就开始写，我花了1年时间左右写完这本书。那以后任何团体找我演讲，我就不去了，我就送一本书你们自己看去了，这就是服务的艺术。所以我今天服务的艺术可能不会花时间讲，如果有兴趣的可以自己看那个书。那在服务的艺术里面，我曾经提到服务的基本目标是什么？服务的真正目标是什么？还有第3个，服务的终极目标、最终目标是什么？服务的最终目标就是消灭服务。同样，爱医学的最终目标也是消灭爱。什么叫消灭爱？就希望在50年后或500年后，这个社会里面都是真爱，没有假爱，很少，不是说没有，很少假爱。啊，在这个社会里面，大家从小在胎教里面就学到什么叫爱，什么叫真爱，什么叫假爱。你幼稚园里面、卡通影片里面，啊，你小说里面、连续剧里面都有这种教你什么是真爱，什么是假爱的这样的课程。以后，好，你自然而然会懂得爱的话，啊，那时候大家嘴巴不要一天到晚爱，像我现在一天到晚满口的爱，满口的简朴。为什么？因为现在大家都懂得真爱的人太少了，懂得简朴的人也太少了，所以我要像一传教士一样，一天到晚谈爱，一天到晚谈简朴。啊，可如果在50年后和500年后，这个社会里那个里面爱就像空气水一样，是很平常的事情。在这个社会里面就不需要像我这样的人，一天到晚在呼吁爱，一天到晚呼吁简朴，就不需要了。所以爱医学最终目标就希望以后不要再谈爱医学，不要再谈简朴爱，因为简朴跟爱是大家每个人都很自然而然会做的事情。叫他喝水，每个人都会喝水，啊，没有人不需要我叫你还喝着喝水，不必你讲，当你需要喝，你就会喝。我就希望爱跟简朴以后就像喝水一样，是一种很自然的互动的事情。当你需要，你就会喝水，不必任何人教你，不必任何人提醒你。所以爱的最终目标就在是一个真爱，啊，而很少假爱，几乎没有假爱的一个和平而大同的世界。在这个世界里面，爱跟简朴是有失无名，大家实在都会去做爱，都会去做简朴的行为，可是不需要有人去讲了。啊，有个叫做无名小站，啊，我不知道无名小站什么东西，就是说要把爱跟简朴做到有实无名。它是有人现在很多人是有名无实的人，啊，我们照相我们要有实无名，做到爱跟简朴变成一个你实实在在可以做，而不必再去把它标明出来了。第7点，我们看第3个段落，7、8、9，不丹的简朴世界大同，这是商业周刊第1000期的抽印本，这一本10块钱而已，公益价10块钱，啊，这是一个基金会，跟姜老师那个基金会有点类似的，也是环保方面的，它是台湾野蛮新竹生态协会，他们跟取得这个商业周刊的免费授权，他们印了很多本，啊，里面都是谈丹麦，你看。丹麦，你看这是丹麦的他们的总理。你看这一页，你看我用红笔画多少？讲得非常棒，他们讲的话都是非常有哲理的东西。哦，有机会大家可以看一看。你看，丹麦的小孩子这么可爱，这么快乐。丹麦在2006年那年，英国好像才一个机构一个大学，他们做调查，全世界最快乐国家第1名是哪一个国家？有没有知道？第一名是丹麦。那个不丹是第8名，跟不丹是穷的国家里面第1名，啊，前面那些名次大部分都是很有钱的国家。丹麦的国民所得只有1400块美金，一年一个人平均就1400块美金。台湾是2万多美金，它的算法是一种经过加权的算法。台湾是排在第7、80，台湾是第63名，那台湾的国民所得是27600。哦，当然台湾现在1万多而已，它的27600是它经过一种加权怎么算出来的，哦是27600。那丹麦第1名的它是34000多。那这个丹麦的国家很值得介绍，就那个国家在他的国王17岁的时候，他在英国留学，他的爸爸死掉了，突然死掉了，可能心肌梗塞之类，突然死掉了。啊，他17岁的时候在英国就叫回来接皇位，不了再念书了，回来接皇位，啊。
他17岁回来以后，他说我要接王位没有错，因为国家不能一天没有国王，可是你不要过加冕，因为我现在还不知道怎么去当个国王，我没有资格带个王冠。他说你给我2年左右时间，所以那个17岁那个有名无实的国王啊，他有国王之名，还没有加冕一个无实的国王，他花了2年时间步行全国。那丹麦的国家比台湾大了0.3倍。台湾的1.3倍那么大的国家，它2年都靠走路，全国走一趟。那个这是 long stay， 不是马英九 long stay。马英九 long stay 都到一个地方住1天就回来了，他是2年时间，就每个地方每个村落去跟当地一起生活，一起睡觉，一起吃饭，跟人谈说希望你们希望国王为你们做什么。2年之后，他知道了，人民希望快乐，人民希望有饭吃，啊，所以丹麦它现在国家虽然那么穷，也不算太穷了。虽然它国民所得1004，可是东西很便宜啊，哦，所以那个国家穷是穷，可是也不会太穷。像台湾你剪个头发要200-300块钱，在丹麦你剪个头发说不定就1块台币1块2块而已，对，所以你钱赚的少，你那个东西也比较便宜啊。那丹麦的那国王呢，他目前丹麦是全国念书都不要钱，看病都不要钱。你看那国家台湾这么有钱，看病还要健保之外，你还花一点钱，那丹麦的国家都不要钱。留学都不要钱，如果你成绩够好，他送你去外国留学，留学的所有费用全国家支持你，而你留学完了爱回不回来随便你，可能99%的人会回国。他到美国的国家看枪战啊、偷啊、抢一大堆，可是，在丹麦是一个世外桃源，人与人之间过得非常和谐、非常快乐。所以他们资料里面说，99%的留学的人都会回国，选择回国，只有1%的人不想回国，留在美国去赚大钱，过那样的生活。那丹麦为什么会变成像一个世外桃源的国家？因为它非常的简朴。它简朴到我举2个例子，一个席慕容，你们可能很少人知道，席慕容现在大概60多快70岁一个作家，写散文写得很好，画很好的一个作家。他在大概10几年前被丹麦请去他的国家，帮他国家把他国家好的地方画出来。用文字、用诗把他国家好地方写出来，他们要发展观光业，希望很多人去他们国家观光，所以找席慕容去住了半年左右。OK， 先下，就这样，大家继续讲。